当皇帝不理朝政，对治理国家毫无办法，造成法国债台高筑，民不聊生。结果这路易十六对此不闻不问，说他干嘛呢？他就愿意研究锁头，就怎么这个制作个锁头，怎么开着锁头。而且这个国王路易十六已经到了登峰造极的程度，他自己发明了很多有意思的锁头。你比方说这个一拧要开锁的时候，这锁上有个小鸟就直张嘴，还有的一拧这锁子上有个蜥蜴就能往出喷水。而且他对开锁研究的特别透，宫里头所有的锁头没有他打不开的，自己能配钥匙，自己呢能用各种各样工具。你比方说他拿一个小薄铁片那开锁，捅里边那锁芯儿，他的诀窍是什么？很多人会这手艺都捅不开，他就明白，他在捅的时候这手把着那锁头，他能凭细微手上的感觉，我把锁芯拨动了，拨动了一点儿，一会儿锁芯啪又弹回去了，他就能趁着零点几秒功啪一拉就把这锁打开。所以这路易十六当时的感觉可以说作为锁匠里头都是顶级的，所以他的宫里头里里外外就他的寝室啊，包括办公的地方摆着各种各样锁头，宫里都有上千把锁头。他还请了一个最高明的制作锁头的工匠叫加曼，俩人在一块研究，别的大臣想进来找他比登天还难，这加曼可以自由出入。所以这皇帝你看在锁上就下了这么大的功夫，对锁迷到这程度玩物丧志，但是他能耐也确实大。他后来被抓进监狱的时候，就准备上断头台之前，他在这个自己的王宫的这个影壁墙后头啊，他放了一个箱子，这箱子里锁头呢是他发明的，自认为天下没有人能打开这把锁。这箱子里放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什么当时法国的一些财务报表啊，一些镇压这个革命军的一些内部资料，这搁这里头了。后来要宣判路易十六上断头台，得需要这些证据，这锁打不开，那箱子特别瓷实，这怎么办？他当初请那个花高价请的工匠，就我刚才说加曼，加曼研究研究把锁头给打开了。一说说如果这加曼要不是长期跟路易十六在一块待着，可能这锁子他都打不开。最后法国大革命在1793年把这路易十六两口子推上断头台，非常滑稽的事情。这个路易十六啊，不光能研究锁，其他机械他也顺道都研究了。这断头台原来呢扎刀是平的，路易十六说这个东西效率太低，他给设计成三角形的，说能快速的完成，这都跟他发明的。结果他自己亲自享受了这发明成果，咔嚓下来两口子脑袋完成。所以你看历史